不如我哋一齐去十五夜村啦！一个邀请，令我哋堕入充满尖叫、绝望、尸体嘅诅咒里面。呢一连串嘅事都唔系人为，系巨鸟神要惩罚大家。今次呢宗凶案嘅谜团，我一定会解开。事情嘅真相永远只有一个，个凶手柯南之怪雀杀人事件簿，星期二深夜12:11 ，J2。